山河远阔，谢谢您来听我讲故事。欢迎收听悠然心语。唐慕宁拿着自己辛苦买的房子，白养了男友和他的绿茶婊3年，两人连孩子都有了，而他竟毫不知情。现在因为一张出轨照片，他冷淡绝望地提出分手了。维持3年的感情惨淡收场。闺蜜的小公寓里，满地的空酒瓶子，看起来就狼狈到不忍直视。做好事不留姓名，这好心人我都期待见一见了。闺蜜田小荷望一眼超高清的抓拍，都有些佩服那人的勇气和兴趣了。偷窥不留名的好心人，有点意思。小荷，我想把房子卖掉，你觉得呢？唐慕宁一直没有主意，但一想到前男友和小三住过的地方，他本能的就后背发凉，还膈应的难受。我赞同。田小荷在他耳边又低喃道：宁宁，我觉得你该谈场真的恋爱了。这才刚分手几天，还是算了吧。唐慕宁这次是真的被伤到了。这3年，前男友是给她还房贷不假，但在自己的新房里跟别的女人腻歪，竟还保持着跟他3年的恋人关系。幸好自己奉行婚后发生关系，不然这亏是吃大了。相信我，王入胜是男人里的个例，还是有很优秀的，比如这个。田小荷说着，就从手机里给他看了一张照片，男人气宇轩昂，模样帅气，只是冷淡的神态，让人觉得有几分距离感。小荷，我对结婚真没执念，要不还是你去见呗。唐慕宁可不想被人议论，才分手不到半月，就急着给自己找下家，完全一副很缺男人的样子。我已经帮你答应了，就在附近的咖啡厅，喝杯咖啡的事，你不会不敢吧？我能说真的不敢吗？唐慕宁确实害怕跟男人交往，因为有王入胜，他好像得厌男症了。那我陪你去。说完，田小荷就挽着他的手臂，两人上了一辆出租车，直奔相亲地点了。不得不说，她的闺蜜真是一个行动派，对她也是好的没话说。大厦楼底的咖啡厅，一桌3人正各自喝着咖啡，全程没有交流，气氛着实有些尴尬。田小荷属实受不了压抑的气场，轻咳一声：那个，我公司还有一个重要的会，就先走一步了。说完，他人就匆匆溜了。闺蜜一走，唐慕宁瞬间就慌了，她也想起身的，但见对面男人眉头一挑，似有不悦，她硬是把想法给咽回去了。你叫唐慕宁？方晴安先开口了。刚分手半月，被闺蜜逼着来相亲的。她实话实说着。她微微一愣，不悦的脸色一沉，看来你对我很不满意。被逼得有多不情愿？不是，你很好，真的。她就差举手发誓了。哦，哪里好了？你是头一个夸我的女人，不瞒你说，我这人平时很孤独的。他暗指自己是个有洁癖且有自控力的男人。唐慕宁瞧他脸色不好，想了想才安慰地说：我也刚被甩了，能感同身受你的苦衷，不过你也别太难受，你这么优秀，自有欣赏你的女孩出现。比如你吗？他猛然凑近到他的脸前，不冷不热地追问。唐慕宁正在犹豫时，一个熟悉的身影正朝他们走来了。王入胜气呼呼地站在了桌前，冷眼打量一下他们。唐慕宁，我给你打电话，你为何不接？
你欠我的钱，就打算赖账不成？哦，我明白了，你找到小白脸就忘了旧情人了，还是你们一早就勾搭一起了？虽然是他不要的女人，但一旦跟了别的男人，王入胜这心里也觉得很不舒服。我是真的有事在忙，不就是3年房租，我现在转给你。唐慕宁现在觉得多看他一眼都能污了自己眼睛，所以想转钱早打发他走。等一下，方庆安一把抢过他的手机，朝他安抚地说，若你信我，就交给我来处理。好。唐慕宁感激地朝他笑笑。第一次有人主动为他出头，这种感觉好踏实。想要房租，找我的律师去谈，你要是够占理，或许能要到更多的钱。方庆安将一个名片丢到他手里了。最好别骗我，有事直接冲我来，再欺负女孩子，我让你知道社会有多险恶。方庆安只是冷冷地瞪他一眼，就让空气跌至冰点。如此气势让王入胜后背一凉，为了不被挫伤，他拿着名片就开溜了。见人走远了，方庆安才将手机还给唐慕宁，我把他给删了，省得再找你麻烦。哦，没关系，我本来也想删了他的。那个，今天真的谢谢你了。唐慕宁是真的被感动到了，初次见面就主动帮忙，可见方庆安真是一个好人。见过就是朋友了，不必客气。方庆安微抿一口咖啡，眉头微挑，神色淡漠的样子竟意外有些迷人，让不经意瞥到的唐慕宁被惊艳到了。老天真是不公，这么帅的男人竟也被女人甩，跟他倒有几分同病相怜，都是遇人不淑呢。方先生，你一定会遇到你命里的女孩的，加油。他笑着举起咖啡杯，有模有样地跟他碰了一下。但愿如你所说，你也能遇到一个好男人。方庆安目光坚定，两人相视而笑。一次相亲见面，倒让他们给搞得像是兄妹结拜似的。分别时，两人还互加了联系方式和微信，彼此好感是有的，但要成为恋人，估计他们俩都没这意思吧。几天后，总监办公室，王入胜直接推门闯进来了，瞅一眼正在忙的方庆安，没好气地咳嗽一声。我说，你的律师让我给唐慕宁钱，你这是在耍我呢？说好的补偿会更多，现在被倒打一耙，真以为他好欺负啊？方庆安微抬头，冷冷地说，唐慕宁怎么会看上你呢？他还真是眼瞎。谈了3年恋爱，竟不知前男友的底细，还一心想着托付终生。他也真够傻白甜的了。若没有我的退出，哪来你这个后辈？方庆安，你不就仗着有2臭钱，想撬走别人的女朋友？我也不跟你废话了，你把钱现在给我，我就不再打扰唐慕宁，不然我保准让你们谈不成恋爱。王入胜手里把玩着一把水果刀，只是来回晃着，但要是胆小的人也能被他唬住。你这是在威胁我？方庆安眉头一紧，使劲拍一下桌子，就吓得某人后退一步，挤出一丝干笑地说，我就想咱们各退一步，你好我好，大家都好。王入胜也是豁出去了，狗逼急了还跳墙，更何况是人，他的女朋友怀孕了，没钱就要打掉孩子，他这才想着来找方庆安，大额一笔钱。他料定了方庆安会拿钱了事，万一赌输了，那他就再找唐慕宁，总不能让他人财两空吧？要多少？
20万，我就要回自己还的贷款，1分都不多拿。王入胜这一反一争，就净赚了10万块，俨然是欺负方庆安，钱多人傻了。方庆安没说话，直接低头转账了。王入胜眼见钱到账，笑嘻嘻地跟他透露：“你花这钱不亏，我可是从未碰过唐慕宁哦。”他那一副贱兮兮的样子，让人看了极度的反感。王入胜人一走，方庆安就发飙了：“王律师，帮我报警。”“好的，方总。”集团的王律师拿着手机里的视频，兴奋地转身出门了。他最近一直闲得难受，现在终于有事干了。小区旁边的餐厅，傍晚时分，方庆安赶到的时候，唐慕宁已经点好菜了，6菜1汤，十分的丰盛。“你怎么了？”见他脸色难看，唐慕宁一脸关切地问，顺便将一杯温水递给他。“哎。”方庆安微叹口气，与他对视良久，才低沉地把事讲清楚。短短几分钟，唐慕宁听得目瞪口呆了。他竟敢威胁你，索要20万。方庆安面露难色的点点头。我这个房子每月贷款才2000多点，但要是租出去的话，最少也有4000多的租金。我一直没跟他计较，他倒得理不饶人了。方先生，你报警是对的，坏人就该交给警察来教育。唐慕宁见他脸色缓和些许，又开口说：“方先生，你当时吓坏了吧？”确实。方庆安脸色又暗了下来，似乎一想到那个场景就有阴影了一般。“要不我给你一些补偿吧？”唐慕宁主动提议着，就要点开手机发红包，竟被他一把摁住了。“唐小姐，我可以提个过分的要求吗？”“可以。”方庆安顿了顿，才张口说：“我想跟你结婚。”见唐慕宁一脸的惊讶，他急忙的解释：“是这样的，我大哥的女儿，也就是我亲侄女，下半年就要结婚。你说我这个做叔叔的，若是还单着，会不会太难堪了？不过你要是不愿意，就当我啥也没说。”他心里正思量着，说来也巧，他爸妈这几日也是催婚催得急，还最后警告他，若是今年再不结婚，就让她嫁给邻居的大哥，那个有2个孩子的官夫。与其嫁给邻居大哥，她倒更愿意嫁给方庆安了。先不说她硬性条件多优秀，就乐于助人的性格，也是让她很满意的。“我同意了。”唐慕宁说完之后，小脸绯红，娇羞得像个小媳妇。他万万没想到，自己也会有闪婚的一天。“那走吧。”方庆安牵着他的手，径直往车旁走去了。“去哪？”唐慕宁被他举动吓到了，手心冰凉，就连小脸都泛白了。“领证前见一见双方父母。”“会不会太急了？”方庆安在他鼻尖轻刮一下，按部就班，也该见一面了。因为他亲昵的举动，唐慕宁又脸红耳热起来，但迎上他深邃而真诚的眼睛，他竟鬼使神差的点点头，心里也隐约有了些许的微妙变化，谈不上爱，却是有些心动的。唐慕宁没有想到，前一晚见了双方父母，第2天一早，他们就去了民政局。从认识到扯结婚证，他们总共用了28天。“方太太，以后就仰仗你了。”方庆安举杯，淡淡的笑着说：“方先生，我会竭尽所能，照顾好我们的小家。”唐慕宁不知道未来如何，但此时此刻，他们应该是幸运的吧。2个可怜的人，
抱团取暖，就算不是先爱后婚，但也可以相敬如宾啊。两个人总好过一个人的孤独。在他内心里，总觉得方晴安是受尽凉薄，而自己一心想给他一些关爱，无关情爱，就单纯觉得他太可怜了。因为有你，我再不用忍受孤独了。方晴安再次强调，她不近女色的性格，但在唐慕宁听来就是可怜没人爱。他安抚地轻拍一下他手背，宽慰地说，我发誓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一直陪你。唐慕宁一直有洁癖，不论生活中还是感情里都如此，只要认定了一个人，那便不会再变，因为他觉得无休止的换伴侣，无疑是一碗面被10双筷子动过，太脏了。方晴安感动得眼眶微红，唐慕宁，你真好，不像其他的女孩子，嫌我年纪大又没钱，还嫌我有一个20几岁的侄女，在他们眼里，我简直一无是处，连基本的自尊都被他们践踏到尘埃。说到底，他也才30岁，只比唐慕宁大5岁，合适的时间遇到对的人，他真的很幸运了。是他们没眼光，不哭了。唐慕宁温柔地用指尖拭去他眼角的一滴泪。一个男人受了这么大委屈，他都跟着心揪揪的疼了。这么帅的男人，各方面都优秀，竟然也被排挤，只能说现在的女孩子眼都长头顶了。但也要感谢他们，才让他捡到这么好的一个男人，身心健康，又有正义感，还十分的温柔体贴。唐慕宁越来越觉得自己是捡到宝了。宁宁，那你喜欢我吗？证都领了，他才想到问这话，是不是太迟了？唐慕宁尴尬的一笑，我明天一早还有会呢，要不咱现在就撤了吧。他对于不好回答的，一般都是搪塞过去。也好，爸妈让我们过去拿行李，太晚过去是不太合适。爸妈？行李？唐慕宁被整糊涂了。方晴安在他耳边低喃，爸妈一早就打电话了，还特意嘱咐，今晚让你别再打扰他们2人世界。嗨嗨，唐慕宁被自己父母整无语了，那就赶紧的吧，别让他们等着急了。上了车，方晴安在专心开车，唐慕宁心里一直拧巴着，终于忍不住的开口，那个，今晚咱俩要各住各的吧。虽然领证了，但一想到同床共枕，他是有些抗拒和害怕的。但若方晴安坚持2人要睡在一起，他似乎也并不反感，突然觉得自己好矛盾。我尊重你的建议。他抿嘴一笑的递给他一瓶水，似乎想安抚他的内心浮躁。你别误会，我就觉得咱俩还不太熟悉，就这么睡一起，会彼此都觉得不自在。说到最后，唐慕宁的声音都低到细微了，睡一起，听着就像虎狼之词。我能理解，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是挺没趣的。他有些失落的，连语气都透着沮丧。我喜欢你啊。为了安慰他，唐慕宁竟把心里话吐露出来了。他小脸红得像是煮熟的虾子，可爱又多了3分娇媚，让方晴安看的眼神都炽热了。哦，他还特意应了声，就更让唐慕宁羞涩。他借故喝水，别过头望向了窗外，街上的夜景很美，今晚的尤其惊艳。可他从未表达过喜欢，唐慕宁觉得自己的这份暗戳戳的单相思是该收敛一下了。都是为了结婚而结婚，就别奢求互相喜欢，可以想得通透，但他心里到底有些不是滋味。
两人终于到家门口了。刚才方晴安帮他提着2个大号的行李箱，一路走到现在，额头都冒汗了。宁宁，帮我擦一下汗。他朝他微微一挑眉，慵懒的神色意外地显得更帅气，让唐慕宁脸一下子就红了。哦，他慌忙地递过来一片纸巾，却见他摇摇头，我双手都站着，你帮我擦呗。他说话像是在撒娇，唐慕宁这哪受得了，只能硬着头皮上手帮他擦汗，手腕不经意碰到薄唇，让他浑身像触电了一般，整个的又僵又麻。好了，唐慕宁收回手后，手心都还在颤抖，可见他有多紧张了。家里有2个房间，但就只有1张床，要不你睡床，我在沙发将就一晚。他喝了一大口冰水，才将心里的火气降下来，但在看到他红扑扑的小脸，方晴安又喉结一紧了，想不到自己使出的欲擒故纵，竟把他自己给整毛了。要不你睡床，我在沙发睡一晚。这么小的沙发，1.8米几的方晴安估计要半拉身子在外面，根本没法睡，他蜷缩一晚，估计还能凑合。方晴安考虑一下，低沉说，要不一起睡床吧。唐慕宁脸色瞬间红成一片，刚想拒绝，就听他又开口，反正床足够大，一起睡，你不会信不过我吧？好吧。领证第1晚，2人同床而眠，唐慕宁竟意外的一夜好眠，原来不需要开灯睡觉，也能睡得很踏实。而方晴安望着身侧的人儿，竟有种自作自受的感觉。他低头吻一下粉唇，便赤脚下地去浴室冲凉水澡了。合法持证上岗的夫妻，中间还要隔一个大抱枕，他真的苦逼了。想他从第1次见到唐慕宁，就对他一见倾心，但因为他有男朋友，只能压抑自己的情感，直到发现她前男友出轨，才步步为营地将她娶回家，其中的不容易，只能她自己能体会。不过只要能跟他在一起，他不在乎是男2上位，毕竟过程可以忽略，结果才是他想要。翌日的清晨，按照公司规定，新婚的夫妻可以享受7天带薪休假。方晴安决定要带唐慕宁出去玩7天，一是增进感情，而是想让他戒掉这该死的抱枕。这个给你。他吃饭前将自己的家当都交给唐慕宁了，可见对待婚姻的诚意满满。银行卡还有新婚礼物，这也太意外了。他又被感动到了。唐慕宁以为这是男女相处的方式，原来男生有责任心的表现是将自己的全部都交给你打理，感觉慢慢的幸福感和安全感。怎么说呢？他越发觉得随便选的老公才是上天的恩赐。你是我的方太太，工资卡自然要交给你。还有，吃完早饭，我们出去蜜月旅行，一切都由我安排，好吗？他笑着猛点头。唐慕宁很快就意识到问题了。可是我只有3天假，我们的行程会不会太远？他不想扫兴，但方晴安计划好的路线，光路程就要3天时间，他真的来不及赶回来上班呢。不远，一切都刚刚好。方晴安帮他系好安全带，在抽身的时候，不经意的脸颊碰到他的了，如丝绸般丝滑的触感，让他心里一阵燥热。嗨，只能用咳嗽来掩饰他的不自然。我自己来吧。唐慕宁也被刚才的亲昵
整得脸红，心跳加速了，忙开一瓶水，大口地喝起来了。夫妻俩本该你侬我侬时，他们竟各怀自己的小心思，就觉得心够累的。我交出财政大权，你要怎么奖励我？他边开车边笑着问。车子飞速行驶，唐慕宁微顿片刻，才羞涩地说：“要不我请你吃顿饭吧。”他摇了摇头，显然不满意这个答案。唐慕宁又想了想，要不你拿我的工资卡，花钱也方便，我也不会觉得太欺负你了。他每月工资20万，而自己才区2万元，拿他的当零花钱最合适不过了。不是他现实，是自己真不知道如何讨好一个男人。因为在他跟王入胜的交往中，他总是有意无意哭穷，而自己哄他高兴的方式给的都是钱。现在想来，能用钱解决的从来都不是感情。不知何时，车子猛地停在路边了。方晴安猛然凑近着他，在耳边低喃道：“我们是夫妻，谈钱伤感情，你可以想一想别的方法，比如一个吻。”情到浓时，他低头啄一口香唇，只是浅尝辄止的一碰，却也让彼此都脸红了。我只是打个样，他事后解释着。唐慕宁表示理解的点点头。方晴安朝自己脸颊指一指，在得到暗示后，唐慕宁鼓足勇气的在他脸颊吻一下。因为是第一次亲男人，吓得他连忙收回去了。虽然已经各归各位，但他的心依旧跳得飞快，好像下一秒就要逃出嗓子眼。他微微抿嘴轻笑，虽然很意外，但我觉得还不错。啊！他完全懵了。刚才他用手指的动作，难道不是要他亲的意思吗？你脸颊有灰尘。他笑着说出实情。唐慕宁脸颊红到发烫了，忙别过头去，一个劲地喝矿泉水，来掩饰内心的狂躁不安。宁宁，你喜欢我吗？方晴安启动车子，又开始聊天了，似乎并不想轻易放过了唐慕宁。一边玩欲擒故纵，一边又步步进攻，让年少无知的他根本没有还手的余力，竟还傻傻的以为他才是痴心妄想的那一个。唐慕宁这次变聪明了，他看向了他：“那你喜欢我吗？”这个反问完美的将问题抛给了别人。喜欢，不喜欢我干嘛想娶你？他直言地表达爱意。我以为你是为了比你侄女早结婚才选的我，难道还有他不知道的隐情？自己不会掉进一个陷阱了吧？方晴安将车子稳稳停在酒店的停车场里，拔掉了车钥匙，才转身望向了他。宁宁，你说的是事实，但也不全。我之所以想跟你结婚，首先是我对你有感觉，懂吗？他不是一个随便的人，甚至还有些挑剔。懂了。他脸颊微红的应了声。彼此都喜欢对方，这种感觉让他心里顿时踏实了。感情可以慢慢培养，但感觉是不能强加的。只要不是单相思，唐慕宁就有信心经营好他们的情感乃至婚姻。那接下来他慢慢地引导着，谁料唐慕宁竟主动凑进来，用手挑高下巴，给了他蜻蜓点水的一个吻。还未尽兴，他人已经开车门走进大堂了。倒是方晴安还沉浸在刚才的柔情里，笑得有些不值钱的样了。他的小娇妻真的越来越上道了。你订的双人房，还挺懂得心疼你老公。方晴安挤出一丝笑地说，但在外人听来却是过渡之后的歇一歇，
听的人儿都面红耳赤了。先生，我们还有最后一间大床房，你要更改吗？前台工作人员职业微笑地问。他回了个温柔的笑，不用了，我都听我老婆的。这话他是咬着牙说的，而一旁的唐慕宁因为低头交钱，所以并没有发现任何的端倪，反倒一句老婆让他心里还喜滋滋的呢。门打开了，竟是一间大床房。唐慕宁一脸的错愕，而身旁的人儿一脸的无辜。刚才一对小情侣想要跟我们换房间，本着助人为乐的心态，我跟他们换了。宁宁，你不会生气吧？他有些紧张地望着他问。当然不会，你也开车累一天了，快进屋休息吧。我们一起。方晴安牵着他的小手，另一只手提着行李箱，两人亲昵地走进客房了。唐慕宁突然发现自己的很多第一次都是跟方晴安一起的，第一次相亲，第一次接吻，还有第一次跟男人住酒店。虽然有些紧张，但更多的是小期待。完了，我忘带抱枕了。他没有抱枕，是根本睡不着觉的，这是多年以来的习惯了。方晴安淡漠地随口说，没事，我的枕头可以给你当抱枕。你不懂。唐慕宁有些烦躁不安了。见状，方晴安起身凑近着他，将人儿抱在怀里，轻轻拍着后背。宁宁，最多我当你抱枕。这样明显的暗示让他小脸刷得红了。这是在一起的潜台词吗？唐慕宁被安慰的更紧张不安起来，他一把推开了厚实的怀抱，嘴角几意思笑地解释，其实开灯和抱枕是我睡觉的两大必备神器，这么大了还不能安然入睡，我是不是挺没用？我睡觉打鼾磨牙也是丑样百出，任谁都不是完美无缺的。宁宁，你青春漂亮，还聪明有能力，已经很优秀了。他不吝啬地夸赞着。其实也不算夸赞，是他本来就很好啊。方晴安，谢谢你。他感动得眼泪汪汪了。方晴安用指尖轻柔拭去他眼角的泪水，凑近吻上了额头，轻轻一吻，竟让唐慕宁哭得更凶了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擅自吻你。他摇了摇头，才抽泣地说，我就是觉得遇到你太幸福了。爱与不爱，或许都藏在细微之处了。唐慕宁开始庆幸被王入胜甩了，才让他得以遇到方晴安这样的好男人。他觉得自己或许该主动一些了，因为在前台的那一抹笑，让他有了些许的危机感。在酒店的第一晚，唐慕宁实在太累了，还等不及去吃晚饭，就匆匆躺床上休息了。这一晚平安无事的度过，也白白浪费了大好时光。第二天他醒来时，方晴安已经不在房间，看一眼留的字条，说是去见一个朋友。他有些失落地叹口气，着急洗漱一番，便起身出门了。请问就近可有买红酒的地方？唐慕宁想买一瓶酒，方便晚饭的时候能够调节气氛。出门右拐，走2条街就到了。唐小姐，我们都很羡慕你，找到一个这么好的老公，谢谢你们的喜糖。前台工作人员笑着指一指旁边一小堆的糖纸，他确实很贴心。走了呀？唐慕宁笑着走出了酒店。他买了喜糖，自己竟然毫不知情，还分了酒店的所有人，就让他觉得有种幸福在心里荡漾着。晚饭，唐慕宁点的外卖。等到方晴安回来时，
瞅一眼茶几上的外卖，先是一愣，才笑着说：“有菜有酒，你怎么知道我馋了？”说着，他就一屁股坐下来，微抿一口红酒，回来有人等着吃饭的感觉，真好。方晴安，我敬你一杯。唐慕宁端起酒杯，笑着跟他一碰杯，仰头把一杯酒给干了。这气势让方晴安眉头一蹙，摁住了他又倒酒的杯子，慢点喝，不然喝醉难受的是自己。我有半斤的酒量，你让我再喝一杯呗。其实他就是想喝酒壮胆，毕竟要想推倒男人是需要很大的勇气的，万一他拒绝了，自己还能以喝醉了装断片。最后一杯，方晴安给他倒了半杯，就把酒瓶收走了。在他看来，女人还是应该少饮酒的。唐慕宁又灌了半杯酒，白皙的小脸透着绯红，微微一笑地向他靠近，近在咫尺，更能看清他的模样，稳重的帅气让他有几分上头了，大胆地搭上脖子：“方晴安，我们是夫妻，睡一起可以吧？”他木讷地嗯了声，余光闪过一丝惊喜，但转瞬即逝了。我就算把你推倒，也是想把你当抱枕，你能理解吗？他越说越声音低了。他又嗯了声，很明显嘴角的笑意正浓了。唐慕宁牵着他的手，两人往大床走去，但因为酒劲上头，明显有些体力跟不上了。方晴安拦腰将他抱起：“这酒我喝过，后劲十足。”说罢，将他温柔地放在床中央了。而他刚想转身，却被他从身后拽着手，轻轻一带人就躺在一起了。方晴安紧张地想要挪下身子，而唐慕宁一个翻身，将人压在身下了。“你说过的，要当我的抱枕。”“我就想给你冲杯蜂蜜水。”他笑着解释。唐慕宁摇摇头，用指尖划过他的薄唇，继而是半开的衣领处，似有似无的试探，早就让方晴安心里燥热起来。他单手握住他的小手，声音低哑地说：“宁宁，你真的喝醉了，你在玩火。一个正常的男人，谁受得了这样的撩拨？我就是要玩火。”他话刚落，就主动低头吻上了薄唇，十足的酒劲早让他失去理智，该不该做的他已经思考不过来，只想跟着感觉去走了。一夜欢愉过后，第二天的下午，唐慕宁才微睁开眼眸，与正在看手机的人儿四目对视上了。他结巴地说：“早啊。”脸颊红得发烫。“不早了，已经是下午。昨晚……”方晴安话说一半就被他截胡了。“昨晚我是喝多了，哈哈。既然你不想提及，那我就当没发生过。”他沮丧地起床走向了阳台，见状，唐慕宁紧跟着过去了。他吞吐地说：“方晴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那你告诉我是什么意思？”方晴安紧盯着他的问：“是我推倒你，但我怕你心里不情愿，所以就想当喝断片了。方晴安，我爱上你了，昨晚对你做的事，我是情之所向，要是伤害了你，我可以补偿你。”这话咋听着像不想负责任呢？方晴安猛敲一下他的额头，抿嘴笑地说：“宁宁，我们是夫妻，男欢女爱是夫妻的必修课。你不会以为我若不愿，你能顺势推倒我？那你刚才想说？”方晴安在他耳边吹口热气地说：“我想说，昨晚我很心悦，你对我可还满意？嗨嗨，我去点早饭，你想吃什么？”唐慕宁又想转移话题了。这一次，方晴安没由着他，
而是将人儿拽回怀里，低声追问：到底满不满意？还行吧。方晴安有些不悦地一皱眉头，将人儿抱起往大床走去。我想知道，我哪里还不行？饭还没吃的，两人就又腻在一起了。缠绵的爱让他们日渐深情。蜜月回来，时间都过去3个月了，两人的关系似乎很甜蜜，每晚都相拥而眠，有种腻歪不够的感觉。方晴安对他也很痴迷，甚至有些过分的迷恋，但唐慕宁总觉得像是缺点什么。傍晚，一家烧烤摊，一见到闺蜜来，唐慕宁就忍不住叹口气。咋的了？看把你愁的。田小荷把一个礼物递给了好友，给你的结婚礼物，希望你们俩能幸福一辈子。不提这茬还好，唐慕宁又开始叹气了。你说两口子总做防护措施，是不是有猫腻？他有明确提过自己想要个孩子。你说方晴安啊？唐慕宁点了点头。每一次换爱的时候，他都生怕会让她怀孕，防护措施做到极致。很显然，他只贪恋享乐，不想跟自己有实质性的结果。或许在某一天，他会突然提出离婚，所以不想有任何束缚。打开礼物看一下呗。田小荷刚拿到的第一手资料，还新鲜热乎着呢。唐慕宁打开一看，竟是每个朋友对他们的新婚寄语，里面还有方晴安如何央求他们帮着追唐慕宁，制造两人相识偶遇的机会，就连自己的爸妈也被求着催女儿嫁老男人。原来一切看似水到渠成，其实都是他努力前的结果，还让他误以为自己一直是觊觎她美色的那个。那张照片不会也是他的手笔吧？田小荷点了点头。不仅如此，他做的坏事还多着呢。宁，据小道消息说，在半年前他就对你一见倾心，好不容易娶到你，估计不让你怀孕，也是想跟你多些时间独处，过来之不易的2人世界。你说呢？最喜欢这种有嘴、懂得分析问题的闺蜜了。半年前，唐慕宁思绪有些混乱了，回忆许久，终于让她记起一些模糊的记忆。原来方晴安就是那个抱着手机哭的男人。家里，方晴安正在收拾房间，洗阳台的一堆衣服，就看见唐慕宁一身酒气地朝他走来了。我去给你冲蜂蜜水。他温柔地递给他一把椅子，微微一笑间，十分的帅气迷人，俨然一个居家好男人。等一下。唐慕宁拽住他的胳膊，将人硬是拉回身边了。我问你，半年前你抱着手机哭，那个女人是你什么人？我侄女，那时她刚生完孩子，差点因为大出血死了。他如实的回答。唐慕宁瞪他一眼，那你不是说为了比侄女早结婚，才要跟我结婚的吗？他尴尬的一笑。我一共有2个侄女，大侄女在半年前生孩子，小侄女晚我们半年结婚。宁，我从未骗过你。方晴安知道瞒不住了，决定坦白一切。其实他说的每句话都是真的，但当唐慕宁误解的时候，他只是没舍得解释而已。相亲也是你主导的吧？还有好心人的照片，还有我前男友讹你钱，你特意来找我诉苦，顺势提结婚的事，还有明知我喜欢你了之后，你还故作矜持，让我误以为自己才是那个觊觎你美色的人，这一切都是你做的吧？唐慕宁把他的罪状一一数列出来了，
脸色也变得越发难看起来。方晴安一脸愧疚地将他的小手握在手心里了。宁宁，我承认这一切都是我做的，但我可以解释的，在确定喜欢你之后，那半年里，我就一直处于压抑感情的状态。好不容易发现你男友有问题，我就趁机想要接近你，追求你，确实用了一些小伎俩，上不了台面，但男二上位本就艰难，你就当可怜可怜我，给我一个赎罪的机会呗。真想悔改。他终于有一丝的缓和了。也对，爱本无错，只是看你爱的那个人是否也爱你。方晴安举手发誓道，做这么多，我只为了能够光明正大的爱你，迂回战术也是追求啊。我推倒你的那晚，是不是心里暗自爽了？唐慕宁一边问，一边将他往卧室推。他摸着头的嘿嘿一笑，当时就想，我暗恋你那么久，终于看到希望了。话音刚落，方晴安就被推倒在床上了。唐慕宁用指尖划过他脸颊，轻柔的举动十分撩人。那你想不想为了希望更努力一些呢？想。他低头想要索吻，竟被唐慕宁给拦住了。他一脸严肃地揭穿他，你不是只想过二人世界，打死也不让我怀孕吗？但我更想套牢你。方晴安眼神炙热地望着他，唐慕宁也不扭捏，主动攀上他的脖子。很快他们就深情拥吻在一起了，爱得难舍难分。全剧中